因为其实我还算是一个比较爱笑、比较开心、比较乐天的，所以我是喜郎郎。这首歌在这里就碰到那个意念，就是暗头的感觉。对，啊，形容非常赞。你会抬这么高吗？我都这样唱的。咻咻啪啊，对，那就一直啪下去了，啪啪啪啪啪。对，很好。哥哥们，你们要拉伸一下。好，来吧。我好可爱的，来来来，小一点点，不动。
有可能是因为他人就很可爱。哦，是可能。啊呜！今天马上要公演，可儿的经纪人老王私勾了。今天我们唱《二郎传说》，真的是豁出去的一次，也是我很大的一次挑战。当然，我说从一勾开始唱跳看，也是一回事。但是这次的强度真的是这几关唱跳的最高强度。但是我很努力哦，想把它做好，然后包括造型、化妆、妆造，还有这是这个舞台的呈现，都是希望让大家看到，哎，原来张东啊也可以做，很辛苦啦，但是大家都很辛苦，就希望今天成绩会不错，然后一切辛苦都值得。来到四宫，其实真的觉得时间过好快，有点舍不得。就是现在舞台就是做一宫少一宫，所以今天也没有特别紧张，就是希望可以好好的享受这个舞台，然后给大家看到一个很棒的二郎传说。